What's up? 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终于要来带大家看一下我的桌子了，这是我的新工作区域，然后现在剪辑都在这里。那现在的完成度大概已经 90% 啦，差不多啦，就是上面插几盏灯而已，这里差不多这个区块，我会再放一个霓虹灯这样。大致上落成。OK， 那今天的话就来跟大家说，我这个桌子我是用一些什么样的设备，或是 用一些什么样的3C 产品，或是一些什么小配件去帮助你们收纳自己的桌子。首先，第一个这张桌子，这张桌子大家应该可以看到。那这张桌子的话是 IKEA 的，它叫做贝肯特书桌。那这个价格的话大概799，其实还蛮便宜的。对，然后贝肯特书桌在这里。那我觉得桌子有一个重点哦，就是你要收纳，就是好比说我们电脑不是会很多线吗？很多线的话，它会比较难收纳。大家可以看到下面这里，它是一个你们在某宝上去搜寻有一个。桌面下的线收纳之类的，你线的话就可以全部收纳在这里，就不用这样下面牵一条、牵一条、牵一条，会比较难看。OK， 然后再来就是我的耳机，蓝牙耳机。那我的电脑的话，它是有蓝牙 5.0 的，所以它跟这种蓝牙耳机，我可以直接带着做剪辑，是还蛮顺畅的。如果你电脑没有支援到蓝牙 5.0， 那你在剪辑，它有时候会延迟，它声音播放会延迟。OK， 那我使用的话，我这款耳机是索尼的 WH-1000XM3， 就好像最新款，就是索尼的旗舰耳机吧，真的很棒，真心推荐。就是如果你在长途运输的时候，好比说坐飞机啊、坐动车啊，它真的可以给你带来极好的体验感。这个是一个耳机架，这是一个日本进口的，这个我花了大概120几块、150块以内吧。那这个耳机架，它是可以伸缩延长，然后旋转到自己想要的位置。你看，对，它可以旋转，对，还蛮不错的。那它后面一个的话，可以把充电线夹在后面，所以就不会让线跑来跑去，就蛮干净的。OK， 那再来这个柜子的话是知音的一个小，它算床头柜吧。就是它的柜子还蛮不错的，它上面都可以拉出来，里面有个小抽屉，它收纳空间我是觉得还不错。那上面拉出来之后呢，它里面有收纳那个插线板的，所以我是觉得它这个设计是 very good。 OK， 然后再来是这个柜子我也是在某宝上找到的，不是什么大品牌，但是它的价格大概在700块就有一个了。它原木设计的，而且这个是不用拼装的，它寄过来就是这样，不用再花时间去拼装，所以还蛮不错的。它这个是铁的，跟我这一套 look 是还蛮搭的。对，那边的话有放我的手表，我的手表的话都是架在上面。那再来就是我的荧幕，我的荧幕都是统一明基。OK， 那左边这个辅助荧幕的话，它是明基的 EW2780Q， 就是我之前有介绍过的一款。那这一款是最近新增的，它是专业摄影的一个摄影荧幕。那这款荧幕的话，它是 SW271， 那 4K 的 HDR 荧幕，这块的话蛮贵，要10000块。那这块的话大概3000多块。对，那这个荧幕就是我主要使用的荧幕，那这一块就是我的辅助荧幕。那两个荧幕到底有什么好处呢？就是好比说我在剪视频的时候，我可以左边看脚本，右边看我的主要的画面，这样剪辑画面。OK， 那这台电脑的话呢，之后再跟大家详细介绍了，因为它要介绍蛮多的，它里面的什么配置啊，好比说核心或是显卡之类的，我之后再花时间介绍。那这边就是我两只稳定器。OK， 跟大家介绍我的键盘，这个我觉得我还蛮喜欢，大家也蛮实用。这是一个蓝牙键盘，它是罗技的，然后它这边有一个多功能转盘，它可以在剪辑或是你在做一些文书处理上的时候，其实它的触控反馈也蛮棒的哦。我在这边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到，这边还有一个小剪辑键盘，这个也是我在某宝上找到的。这个是一个单手键盘，其实在方便我剪辑上可以提高一些效率，对，去帮助我更高效的去剪辑，对。那滑鼠的话，我是用外星人的，这是我之前留下来，它也是个蓝牙滑鼠 ，AW610M， 就是它的蓝牙滑鼠，可有线可无线的，还蛮好用的，手感还蛮不错的。OK， 那今天的话，只是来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分享，电脑的话，我之后再详细介绍。那如果大家对哪些配件有感兴趣的话，都可以下面评论告诉我，我再详细跟大家做一个评测啊，或是分享之类的。OK， 那我们今天视频就到这哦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